见到直升机的那一刻开始紧张。对，之前就觉得我要上外套，好紧张，怕。就没想到看到直升机真的很紧张。没想到真的害怕。互相勉励一下，加油，加油！不要怕，保护你。加油，老婆，加油！嘿，不用担心，我真的害怕，你打开门跳下去就可以了。加油！我会用绳子绑住你。他们应该觉得很妙，他们应该觉得这几个人在干嘛，疯癫掉了。好酷哦，那停机坪。我们在停停跳舞，怎么姐妹大不走，怎么是我们的分手，怎么太太的地球，怎么为自己的活动，怎么来为自己活，但是我们好酷哦，有这个角落，是我阿罗，这是爱你走。好酷，现在在壮胆吗？谢谢。OK， 好，拜拜，拜拜，飞机要飞了，祝我们一路顺利平安，一路顺利平安。好，你先上。我们真的要做了，只能加那个驾驶，好像只能6个人。你比错啊！我们3个就已经3个，我们很亏。然后头出来。好，你比错啊！